就晴天来了。哦，这超级大吊车，1、2、3、4、5节，你看，哦，这么大的，重心在后面，你看，然后转盘了。还有我的车就很靠近呢，你看我的。我刚比那个车子还要高呢，从那个车顶上这样旋转过去，转过来的，你有没有看到？从挡风玻璃上面那转过来，转过去啊！哦，比那个轿车车顶还要高。它一次怎么都掉一点点，不容易啊！都来可以啊！要注意安全啊！哦，你看那个石棉瓦敲打，然后拿下来，把那个铁钉敲坏掉，然后把那个石棉瓦拆下来，然后再收在上面，就把它敲碎了，敲碎要浇水哦，不然那个粉尘啊，很多粉尘呢，吸到石棉瓦粉尘不好，会不严重伤害。然后包在那个太空包，放在路边，然后等待联络清理。他们在隔壁的屋顶上做那个，要把它敲碎，然后放在那个太空包。你看，蔡议会议员送的那个太空包，白色的是装1吨重的呢，装1公吨重的。你看那么大的楼房哦，屋顶面积那么大哦，那可能要很多。可能要10包以上哦，太空包。不然去199买那个，你不知道可以装多少重，可能装500公斤而已。黑色的，一个好像199块呢。太空包也那么贵。如果装垃圾用那个像装那个肥料塑胶的。但是比较大的，可能买那种袋子来装就可以了。